如果说起乌克兰全面倒向西方的经历，说起来有两次，一次发生在90年代，乌克兰首任总统克拉夫丘特为了得到西方那笔少得可怜的援助款，不惜全面毁掉自己的军事力量，结果后来拿到的钱连拆武器的钱都付不起。另一次就是2014年从基辅开始蔓延到乌克兰全境的广场运动风波，合法总统亚努科维奇被迫出走俄罗斯，后来事实显示此人贪腐实在是太不像话。波罗申科上台之后，乌军在美军顾问的英明指挥下被东乌民兵暴打，至今中了西方毒的乌克兰依然处于被美国卖了还帮人家输钱的状态。近日我国教练时高级教练机正式列装海军航空兵，其将成为未来我国舰载航空兵上航母前必须训练的装备，而其动力核心 AI-222 涡扇发动机正是来源于乌克兰。早在两年前，中乌双方就该发动机达成了总价值近4亿美元的出口合同，目前乌克兰已经生产了20台该发动机交付给我方，按照合同历来还会有230台发动机交付。事实上近年来中乌双方已经就多款发动机的技术合作问题达成一致，其中不乏 D-18T 这种战略级别的大推力发动机。早在俄乌关系恶化之前，俄罗斯就多次警告乌克兰不要拿这种东西抢他们生意，然而乌克兰为了钞票根本不理会这些。事实上俄罗斯同样是乌克兰的重要出口对象之一， AI-222 发动机就是其中一例。在俄乌边境战争爆发之后，这条路算是彻底中断了，而西方又不需要，因此中国就成了乌克兰的最大客户。与中国的多项交易发生之后，作为乌克兰新大哥的美国人又不高兴了。就在8月17日，美国多家战略智库具有官方背景已经建议美国需要向波罗申科发出警告，要求其中断与中国的军事合作。这些前苏联技术已经助力中国大飞机进展飞快，他们不希望看到这一点。事实上 AI-222 发动机的生产商马达西奇公司一度考虑过出售自己部分股权给中国公司，最终被美国人搅黄。而马达西奇公司近日在官网上不点名的痛骂了美国人，其表示所谓乌克兰发动机技术助力中国战略飞机技术进步，不过是俄罗斯故意制造出来的噪音，瞎子自然看不清这一点。其还表示如果 AI-222 不卖给中国，中国自然可以从其他途径找到相关替代品，而后果对于本来就已经饱经风霜的乌克兰航空工业来说却影响巨大，工程师和设计师发不起工资被迫离职的后果美国人自然不需要承担。